15日，邓超在微博中晒出一段沙漠拜年视频，他在沙漠上肆意翻滚，还戏称财源滚滚。邓超在视频中称，以往过年祝福太没新意了，今年来点有创意的。他站在沙漠中戴着墨镜，旁边风声呼呼，不一会儿他就在沙漠翻滚起来，镜头不时翻滚起来。我要做的就是这个财源滚滚给大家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财源滚滚，心想事成，一生平安。邓超在评论区补充道：“我叫财源，我滚了。”还有人喊话邓超：“超哥，过年了，对自己好点。”